你他妈的好恶心啊，他为什么在草丛里啊？嚯，这一刀就死了，怕伤害，知道吧？先用红刀吧，卡莎这种组合有可能会跟你对拼，如果在干嘛？你他妈的 A 一下露露，不是 A 一下猫啊？哎，这猫也是抽象，把隔壁虚弱给露露。我有进化物，卡在要出女类啊。还好，闪了，翻身翻身，你不用控我，我知道你落不落得下来哦。哎呦 ，A 错了。能撑住不你？算了算了算了，这飞不上了。这上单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我不知道出啥了呀，我操，海妖狂风海妖怎么装？我感觉有点抽象，这组合我被谁控住了？这人头肯定要抢的啊！
感觉玩的怪怪的。哦，我天，电刀已经能出了，做海妖还是做电刀啊，兄弟们，来点意见啊！做海妖还是做电刀？我觉得做电刀我没后续的强力输出装备了，我操！是不是要做收集者啊？你们说？啊，我感觉做收集者没有那种很。 炮死漏了，电死你，人都不在。哎呀！ 好烦啊！什么装备啊？为什么辅助装备也改了吗？ 100伤害，我要你这100伤害有何用啊，哥哥？为什么不打小龙啊？我他妈觉得好奇我。 有点好奇，不过我这波没赏金，还好。哦，我大，刚刚看错了。那你现在出什么装备？我电他，我电他，我电他，兄弟，电他，我电他，我电他，电他。 OK。 这文不见了，还有人在上路，那就走了。我来的好快呀！我操，没跟输出我。 怎么现在还是他妈加10点攻击力啊？还是加10点攻击力？妈的！ 没拿到，好可惜。不是猫怎么早早就跑了呀？我操！
在家里等了不知道多久了，他妈真恶心。 我能服了，诶，这我们到能大龙，来吧，有没有效果中？ 哇，这屌装备好像没什么卵用啊，感觉。